唉，真的毫无声线，瓶颈期啊！那也不能一直拖，对吧？那只能拿一个很不像的5条悟来出个教学。他那么帅的人，给我这种人配，给我这种人。那5条悟人人都说是个男的都能会啊，确实，因为很简单，找到它的发声方式，最简单就是气泡音。只要你是男的带气泡音，然后带那个日语，第一句一定会存在这里大丈夫的时候那个大字，然后你就发气泡音，大丈夫。然后比较难的来了，你的声音本音偏向的会比较容易，我们这种不像的就很难。你们真该死啊，那些像。你把声音压低，然后靠后的感觉，到5条悟差不多一个声线，结合刚刚那个气泡音就 OK 了。大丈夫，僕の最強だから。然后你到人物状态就可以小配一段了。領域に対する最も横難手段。こっちも領域を展開する。領域展開。無料空所。